我再给你换一句话，大家能理解了。这个再不能理解，我就再换个方法让大家理解。我们两个是夫妻，我们两个辛辛苦苦努力攒钱100万，结果你把这100万全部给亏光了，被别人骗走了这个钱。你这个事情是瞒着我做的，突然有一天发现，天哪，家里面这100万存款没有了。结果我一问才发现，这个钱居然你轻信他人，这个钱被别人给骗走了。好，那请问我生气正常吗？正常。这么大的事情，这是我们两个人的共同财产，我也很尊重你，但是你做这么大事情之前，你可不可以跟我商量一下，对吗？说你一点都不尊重我，偷偷把这个钱拿去做这个事情，我生气。那你现在背着我做了这个事情，那很生气，批判你，你脑子怎么这么傻？你们就不擅长投资，你为什么要去轻易相信？为什么这个事情不跟我来商量？现在我们家现在孩子以后的读书怎么办？你每个月的开销是多少？我每个月开销多少？现在都没有钱了，以后怎么办？这个时候你跟我说的事情，我已经意识到我错了，我们以后一起省吃俭用吧，这样的话我们总归慢慢的，没关系，慢慢会好的。你觉得你跟我这样来讲我很愉快？天哪，你这样跟我讲你觉得我很愉快？滚吧，离婚吧，一秒钟都停留不下去，懂吗？现在能够理解了吗？出现这种情况你该怎么跟我说话？我是你老公怎么办？来做一个模拟。老公，我错了，我也很想去赚钱，我拿了这么多钱出去，我想为你赚更多的钱，我在家里没有能力，你赚的更多，我只赚了一点点，我也想要努力，我想和你在家里获得同等的地位，我不想长大了孩子也看不起我，你可以原谅我吗？谁会瞧不起你呢？这个老婆遇到我肯定是不可能说出离婚的，我说离婚这两个字就代表我不是人了。他这样的弄了以后，我他娘就回去要想办法怎么办，被亏惨了。我娘，我回去要什么办法，哪能办呢？真的，哎呦，就是只要足够可怜就能感动他。刚才他那个情况是可以的，因为他那个情况比较特殊。突然之间，其实最打动我的一句话是，我也想取得在家里有地位，我不想被孩子瞧不起。他那一句话瞬间让我想到了，可能我只是把他当成一个在家里面就是家庭主妇的角色，没有在乎他的这个心理需求。我自己会回忆起来，脑补这个画面，是不是在生活当中有一些什么样的行为和场景，就是实际上忽略了他的这个价值所在。而且我能感觉到他是发自内心的觉得特别特别愧疚的，这个是核心的重点，他是特别特别。而我再骂他，我盘算了一下，解决不了问题。如果我再继续骂他，他上吊自杀，我钱也回不回来，我怎么办？我就更加陷入到万劫不复的深渊。所以那个时候我性格当中的黄就有了一些些的理性的层面，那我只能先安抚他，然后再来想办法，知道吗？但前面第一个同学是肯定不行的，第一个同学是完全把我给惹怒了，就是先说了要到别人那边去要，后来又改的那个。对、他说 老公，我知道他家里面坐门口，他怎么可以这样的骗我要回来？我说就凭你这个样子能要回来吗？然后他马上转了，对，那我觉得就那又不去了，不去了，又不去了。他应该说的话是，要不回来也要要，不能让他把你辛辛苦苦赚的钱全都给骗走了。我死了不要紧，还有你和孩子要留下一颗火种，你们老乐家还要有后代延续，我走了。